大家好，我是面具人。今天呀，出大事儿了。哎呀，我就觉得非常感慨呀。这人呀，这日子过得每天都有惊喜，不是洪水暴雨，就是井盖被偷了，要么呢就是你看币圈的王位发生了轮流替换了。今天币圈发生了史诗性的事件，那就是新王换旧王。AXS 从面具人昨天录节目的时候只有$30左右啊，我当时说了 AXS 接下来呢就是冲击$50，结果呢你们看面具人我准不准？在我节目播放完了以后的3个小时内 ，AXS 就从$30一路暴拉到了最高$48，厉害不厉害？只差一点点就冲击到了$50啊！你面先知我不是白当的吧？不仅如此呢 ，AXS 也已经完成了新王换旧王的辉煌成就。大家来看这张图 ，AXS 的单日交易量已经远超了比特币和以太坊，甚至呢，比特币、以太坊双王的交易量加起来才能比 AXS 的交易量大。你说厉害不厉害？目前呢 ，AXS 的单价已经达到了$48、$49，最高点是$49.78。面具人稳稳地射中了这个结局。别急呢，一切都只是刚刚开始。Axie 宠物对战游戏目前呢，还只是那些比较穷的国家的人在玩。至于那些欧美大陆沙特的氪金土豪们，还都没冲进来呢，你急啥嘛？一切都只是刚刚开始，而且呢。Axie 的含金量明显是非常高的。我之前说过 ，Axie 的含金量是大于一辆出租车的。所以呢，我早在之前就给大家已经预判过，你们算笔账嘛，一辆滴滴一个月能帮你挣6、7千块钱人民币，而3只 Axie 一个月也能帮你挣6、7千块钱人民币。一辆滴滴呢价值20万，而3只 Axie 仅仅价值2万块钱人民币。而且呢，靠 Axie 赚钱更加的轻松。你说这 Axie 的升值空间大不大？AXS 涨了以后 ，Axie 的繁殖成本就会变高，然后呢，垃圾宠们肯定也都是会涨价的。但是，追求繁殖竞技强宠、极品宠的核心玩家们繁殖极品 Axie 的成本也会变高，所以呢，强宠们就会更加的贵。你们去看一下啊。早期找面具人买我的强宠的，他们的宠物现在至少都是2倍、3倍的翻倍了。所以说，哎，炒着币，吃着 baby cake， 躺着赚 cake， 打着游戏也能赚钱。AXS SLP 还能涨价，让我们也能躺赚。整个过程里不涉及任何空还是多，没有任何合约杠杆。然而呢，我面具人的观众们就是赚到钱了。来，你告诉我，狗狗币、AXS、Axie、SLP、迷雾、Baby Cake 这些币，他们都是面具人我在他们涨之前说的，甚至呢，有好几个币都是我拉火中文社区的。而且呀，看 AXS、Axie、SLP 是面具人我把它推向王座的。这个币圈的新王是面具人我吹起来的。来，你们纵观整个 YouTube 啊，包括什么大陆、香港、台湾、马来西亚所有的博主里面，有谁还能做到像面先知我这样铸造了一个又一个，包括今天的真正的传奇 AXS 币圈的新王，有谁能做到？只有面具人我吧。嘿嘿，是你们的 K 线大神，还是马后炮大人，还是那些 K 线艺术家、老画家大人们，能做到吗？能做到吗？哪一个能做到？他们只能带你空多愉快，带你爆仓愉快，让你得斯德哥尔摩洗脑。你最好就能跟着他们保持一个 out old school 的状态。其实呢，币圈它就是一个强信息交互的圈子，我们每天都要学习新知识和新策略，要适应市场的瞬息万变。你拿昨天的，要适应市场的瞬息万变，你拿昨天的 K 线去判断明天的市场，你这不是找死呢啊？既然你那么喜欢画 K 线，不如去当个画家喽，炒什么币呀？真是的。
好，来说一下面具人我对币圈下一个阶段的一些个人观点啊。首先呢，货币的兑换性、流通性、收藏性都是它的真正价值所在。目前呢， NFT 领域出圈了很多的纯收藏的项目，比如无聊的猴子、兔子乐园这类纯炒作的纯收藏的数字收藏啊。面具人我呢，其实并不是很看好这类项目。当然了，这是个人观点。我认为呢，数字收藏和实物收藏还是有着一定的差距的。互联网它是强交互领域，网络的核心之一就是强社交。你在网络空间呢，你要有社交功能，才会有它的大价值。那么也就是说，网络 NFT 也就必须要结合竞技、娱乐、社交，才能发挥出它的最大潜力。比如你持有一个数字产品，你得去炫耀，你才能有它的价值，对不对？而竞技游戏就可以通过虐对手，把炫耀的附加值发挥到最大，从而呢，唆使人、诱使人去氪金。可是呢，你单单的是拿着一个网络画像呀，或者是一个网络图片，你就能说它值多少多少钱，是没有多大意义的。它的炒作价值可能就是它的最大意义。所以呀，大家仔细观察啊，数字资产其实和虚拟货币二者结合是可以无缝对接的。购买力才是货币的本质，它必须得能换东西，它才能称得上是货币或者是通货。而共识也是货币的一部分价值。那么数字资产 NFT 就可以结合电子币以及共识。比如 Axie， 我的这只 Axie 非常的强，是极品，你只要拿到它，你就能横扫战场。那至于你想用比特币来买，还是说用以太坊来换，或者用你的滴滴来换，那这就是大家的共识。所以呢， AXS、Axie、SLP 就能形成这样的循环。顺便呢，在这里啊，面具人我想分享一个群友的留言啊，他的留言非常的精彩。其实我一直在等待一个币，它可以打通整个消费链。现在来看 ，AXS 已经做到了。当所有的机构发现了区块链游戏的好处之后呢，比特币的春天就会再次来临。从网络游戏过渡到区块链游戏，这才是比特币世界再次的爆发起点。所以呢，我在 AXS 21块的时候就说过， AXS 还有10倍的空间可以走的。这是这位网友的留言啊，他的这些话说的没毛病呀。你们想想，以后的年轻人肯定是越来越沉迷互联网的，甚至是低头族。咱们这些老年人迟早都是要被淘汰的，迟早都是要进棺材的。所以呀，各位朋友们，钱是永远赚不完的，而且呢，你能赚的钱永远在明天。只要它的商业模式在，只要有年轻人在，只要它的娱乐性在， AXS、Axie、SLP 再涨暴涨，那是大概率事件。大家仔细观察啊，你们可以去网上搜一搜。目前呢，暴雪、腾讯、Steam， 包括接下来的 Steam 掌机啊，都在大力的抢占区块链游戏的市场。你们不信面具人我说的话，可以自己勤动手、勤观察，去搜一搜。面具人我这里呢，也对接了很多区块链游戏的项目。哎呀，我发现了，这真的是一片宝藏蓝海呀！蓝海是什么意思？那就是还没有被大量占领的海域。等到蓝海变成红海了，那就没有你的容身之地了，对不对？你看，我们这些 New School 都已经看到了未来的财富点了，都已经开始赚明天的钱了。而你们这些垃圾 Old School 呢？你呢？你还在那儿空还是多，多还是空？几倍杠杆呀，加保证金吧。你没发觉你早就被淘汰了吗？其实呀，一切都只是刚刚开始。其实各位，你们心里面啊也不要慌，觉得 AXS 没跟上车，哎呀，后悔死了。你们之前没上车没事儿，现在入也不晚。或者呢，你想要稳妥一点的、万全一点的玩法啊，那面具人我建议你直接找面具人选几只有潜力的 Axie，
因为 Exit 本身就能升值的同时，它还能帮你赚钱，它还能帮你赚取 SLP， 去帮你打架，去挖 SLP。哦，对了，那说到了 SLP 了，这个和 AXS 是兄弟项目嘛，他们是连体婴。这个 SLP 呀，面具人我非常想说，那就是 SLP 的升值空间同样是非常大的。我把 SLP 上看到$1，SLP 涨到$1，绝对不是狗狗币的那种吹牛逼啊！大家可以构想一下现实社会，在现实社会中，大家可以通过劳动力赚取法币，然后呢，用法币再兑换自己想要的产品。而虚拟货币世界以后呢，你可以通过 Exit 的土地收租、收广告费、收过路费，或者是通过电竞、外围竞技去赚取 SLP， 而这个 SLP 它也是一种代币呀。当 SLP 的影响范围够广，它的共识够大的时候，你也可以用 SLP 在现实中去兑换一些你想要的产品，可不可以？那说到这儿了，很多人就会说 SLP 它是增发的，它的价值可能不会有那么的大。那面具人我就想问你们，人民币、美金难道不是每年都在增发吗？所以说这个增发不增发不重要，而且呢，官方它可以随意的调控 SLP 的产出，比如调控孵蛋 SLP 的用量，或者是打游戏赢的 SLP 的量。所以呢 SLP 的增发只是一个伪命题。我早就说过，加密货币是中心化的，这个加密货币领域呀，不是媒体控盘就是庄控盘，要么呢就是官方控盘，甚至呢政府的政策也在控盘，对吧？其实中心化也好，万事万物都是有利有弊的。这些高手、这些专业人士在控盘，他至少能保证他有一个科学的经济模型，而不至于这个楼瞬间的垮塌掉。如果说你让一些腿子、泥匠去盖一个楼的话，那这个楼很容易就会垮掉，虽然它是去中心化的。如果说是那些什么群聊币，你们也可以看到，只需要几天的时间，大家就会一哄而散的，对不对？非洲部落不也是去中心化的吗？你们喜欢不？你们咋不去非洲呢？美国发达不？可是美国的法律要比非洲部落多得多得多得多，美国天天都在那儿立法呢。美国就是一个强中心化的两党政治，对吧？那中国更是强中心化的，对不对？那在中国的这些小粉红不是天天都高唱共产党好吗？而且中国共产党它确实是在这短短的30年啊，取得了比较惊人的成就，但是呢，也造了不少孽。可是你让一片散沙去做这些事情，根本就做不到，对吧？所以呢，去不去中心化，就看你怎么看了。目前来看呢，如果虚拟资产能够成为刺激人民生产现实劳动力的东西的话，那么统治者也会再高兴不过了。就像现在很多初中生、小学生，他们会把自己吃早饭的钱省下来，攒上1-2个星期去充游戏，去骗自己的父母说我的早饭钱已经吃了，或者是早饭钱不够，然后呢拿这个钱去充游戏。我相信在座的各位啊，有80后、90后的，我估计你们都干过这种事儿。你顺着这个思路想下去啊，可能未来的人啊，他们比的就不是你开奔驰宝马多牛逼了，他们之间互相比的就是谁的数字资产更牛逼，谁的 Axie 更牛逼，或者是其他的游戏里面的产物更牛逼。我能虐你，我有极品，对吧？别说未来了，现在很多这些英雄联盟小学生包括那些王者荣耀小学生，他们茶余饭后的聊天的内容不就是我的英雄多牛逼，我的皮肤多牛逼你没有，你傻逼，是不是？而且你们仔细去观察，现在的年轻人对什么豪车、香包、美女的这个欲望明显是在逐渐的降低，他们更愿意去追求虚拟资产、数字精神娱乐的一些东西、藏品。那这样的话，实物的资源消耗也会变少。你们能听懂不？
食物的资源消耗也会变少，不是说吃的那种食物啊，就是实体的食物。那实体的食物的消耗的减少，也是上面的权贵们想要的。大家仔细的想一想啊，打开脑洞，在未来，草民们都沉溺于虚拟世界，而权贵们则霸占货真价实的真实物资。这些草民们，他们都会沉迷在键盘一敲就能出来的东西里面。可是呢，权贵们就可以满世界的飞行旅游游山玩水，拿着黄金吃着美食。而草民们，他们甚至不愿意去吃，肚子都不吃饱，都要去换一个数字产品。这就是未来的世界，听懂了没？这就是乌托邦，这就是人类进化的必然。你无奈你也没办法，因为只有其中的佼佼者才能游走于虚拟和现实。这种人呢，不是权贵就是人杰。这张船票呢，面具人我早就拿到了，我早就看穿一切了。至于你们这些个废物嘛，old school 空还是多呸，不是废物的人呢，也有可能可以占得先机的。如果说占不到先机的，那就是草民嘛，就是废物嘛，就是红色贵族眼里面的牲口嘛，对不对？社会就是这样，丛林法则，优胜劣汰。全世界目前贫富差距都在拉大，普世价值正在削弱，正在消弭。你们可以去看看那些嘴上满嘴仁义道德的大外宣，或者是那些骗子博主说我为你好，可是呢，他们私底下干的事儿一个比一个日脏，对不对？一个比一个烂逼。总之呢，下一个时代的分水岭已经开始了。面具人，我就看看你们是否能够占得先机。最后呢，给大家提醒一下 SLP 的升值空间也不可小瞧哟，你们懂的。我刚才已经说了很多了，财富密码就在这个节目当中。还有呢 ，Baby Cake， 算了，我不说了，你们等着看戏吧。好，如果有想要紧跟面具人学习金融知识、政治知识，获取投资信息交互机会的，请看这是我的 LINE ID， 添加我办理入群手续。或者呢，你也可以选择去报名画画班，学习画 K 线，学费不贵，2-3千 U 到1-2个以太坊的都有。至少呢，你去学完了以后，虽说你炒币赚不到钱，前提是你没被带反指标爆仓爆死赚不到钱不怕，你至少还能靠画画混口饭吃嘛。祝你好运，爆仓愉快，再见。